爸，你这是老天爷都成全你呀、一会儿还得下，还能大吗？这再下点雨多好啊！潮乎乎的，水源的，你点儿的事儿点子真正。啊！有个木头劈劈啊，这捆上，往那嘎一立，到时候你这黄瓜了、豆角啥，你这不得下吗？哎妈，这种园子是还得预备这些东西啊。那你到时候长天往哪儿架呀？你不架吗？原来是一包人。今天都是细碎活了，就我爸就剩这一个大工程了。要下雨，好像晒干了。这是那椅子哈，啊，这是那椅子。那完了给它装袋里头。这是我们搬家买的斧子。看这玩意儿啊，他这玩意儿，我看看，你看看这这玩意儿，玩意儿整的技术啊。这是机器整的，你人整不上，是不是？这都带花纹的，这是老式的，这是实木的。呐，这木头浇湿了，它这玩意儿搁外边时间特长了。我妈今天干小活了，啊，在这个床头柜子啥的都擦的。擦子给我装点啥？每天天老婆就把这个垫子拿出去都晒一晒，外边没有灰的时候。这两天不行了，今天整完了。竖着装啊？对呀、不是横着装还是竖着装？顺子。这么的哈。对，那么才能多装点。再复烧下去，烧多长时间？那一年你看一年一家都出血了。咱也不能天天烧啊，需要的时候就烧一下子。对呀，那你得预备着。现烧现找去看看，是吧？对。这家伙，这你整完了往这一高，你下多大雨拿回去烧出不犯愁了。剩一杆子，是特意的还是忘了也不知道。这是我爸拿的干的，这个是我们原来老窗帘剩下撤下来的钩子。哎，得过两天都整完了才能整窗帘。也不用热，啊，不用热。我爸现在整的都全能了。能啥能的？哎呀，来，这个厨房这个胶，它因为时间太长了嘛，完了之后让我给它抠下去了。这个挡水条儿，挡水台儿这儿，完了之后我们也有枪也有胶，正好回头自己打一下子。哎，慢点儿，慢点儿吧，慢点儿。这时候行这样。哎，行，稍微再多点胶吧。哎，大点溜。行不行这样？行行行行行，这个打的好，这个行，你还是撇儿不对。这是别劲的，这嘎子因为它这玩意不能重复。就一炮成。行，就这样吧。行，我这个不专业就不错了。这挺好吧？这得干2天，我操！对，24小时，这打的都不错了。哎呀，挺好。这玩意抹就稍微的给它烫了一下子，也不能嫩太死。对，弄太紧，它往出跑。烫一下。
这打的好吧？嗯，这打的好。打的好。对，这还行哈。这行这个。我爸搁这管儿又刷出来了。刷溜，下回市场还有胶呢。你这买一管多少钱呢18。啊，这招是不是行？行，你这真会说这。笑啥呀？哎呀，这鱼也没下来呀，白扯了。这个大充电宝。充电宝拿家充电吧。我们胶也打完了，搁这干2天，明天就不来了。后天要是有活的话再来。下一步就是安窗帘子。眼镜看看盒里有没有眼镜。有要高的啊，看看。要高的了。我的妈！啊，有。回家咱俩买点米线吃，行不行？行。麻辣米线，完之后给我爸整点菜。大钥匙，纱帘没整。我在网上买了4块钱，买了一个8个那个小啥，小磁铁，完之后跟底下再粘点磁铁，它俩一吸就好了，就对付对付就得了。下雨了，我们这窗户也好整，没事儿。就是原来有那个蜘蛛网啊啥的，这死虫子啥的都粘在窗户上了。以后都就好擦了，就刚那玩意儿，一抹完一刮，就擦泥儿了就。也就2小时就能整完。差不多没有几个住家的，全是就是工程队儿。对，都是工程他都挖这玩意儿不知道干啥。这变压器吧。太阳能。哎，大虾，这我爸菜儿。哎，你爸不吃米线。来了。哎，好，好，谢谢。好。用点行。这玩意儿卡拉这个不好吃，就吃个硬度。哎呀呵，你要汤吗吧？不要汤，汤那个。还能要汤？不要汤啊？对，这么照一下。说给我爸单独整一碗，我爸说那啥，他不吃，完说我说我吃不了，吃不了，分给他点才行。我一看你这太多了，太多了，开饭，吃不了。挺好，这是天马上要下雨了，说下不下，马上要下，可别下黄裤子了。下还没下下来。我们刚开车那时候，这土豆片好吃，眼看就要下了，真的。好吃。这边的雨就这样嘛，下就下好了。这普遍说行。行，这是你的嘛？爸，你那要辣，我给你投一下去。不要，瞅着能吃。投了就没有味儿了，这玩意儿。这玩意儿是麻辣哈。麻辣。今儿这不是辣，味道太辣。今天是亮辣，不是超麻辣，那天是超麻辣。这不是那天我买的辣椒吗？上市场说炒辣子，我妈说啥是辣子，这就辣子。辣的，你这辣椒的。这边都说辣的。那天那卖菜的老头，我听半天我才反应过来，他说的是火柿子辣椒。火柿子叫火柿子吗？听不懂。喝一口吗？忘了，整点儿。我们回来开车，要是阴那样，要是搁老家的话，就下来了。这边又没下，又走了。我瞅着挺这辣椒能吃。
挺老远抽，这不辣，像冒烟那是。这辣椒还不辣呢？没吃饭了。你不是大辣椒吗？嗯呐。哎呀，我这里不少呢，谁不够？来妈，要不要？不要。爸，你要不要？不要，干豆腐。啥也不要，我这太辣辣劲吃不着了。一个辣一个麻，这两项都是我是最干啥的。下回给你点一个那啥不辣的。搁人家就想点啥点那一大罐子你都吃了，这有啥多大啊？大豆皮。他要尝一口，还不要多，一大罐子还吃不了。这还整的难整。一碗都不吃。不有小罐吗？没有小罐妈，这就是最小罐。半麦。没有半麦。这得搞土豆也行是吧？啥都能搞。那你妈吃下回点就搞点土豆，不也一样吗？我现在门口还碰着那个有个小摊支的叫天水麻辣烫呢，我往进瞅瞅，我看看天水麻辣烫啥样的，也不是那些辣椒啊，不一样，改良了。天水麻辣烫辣呀？他据说是不是？你没看网上最近很出名吗？据说不是很辣。那里还有那大白片儿呢，那是啥？大白片儿好玩意儿，给你忘了。我不要，我不要，丸儿，啥丸儿都不要，一口都不要。这个玩意儿那个玩意儿。不行，我这玩不了。你这一玩就紧张了。你别说我爸是辣，我都挺辣的。嗯。哎呀，完事儿一口。没了。咱瞅挺多，汤多。就是汤，这玩意儿就一罐子。汤这一泡。明天在家休息一天，这最近这两天我爸我妈也跟他受累了哈。是累啥呀？但是从今年以后就没有啥特别大的活了，就是都是小来小去的。就擦擦这个擦擦那个，你搁家不也得干吗？就小活了，当院子劳动锻炼锻炼更好。当院子我整有的活吧，今天干，这干完这样才能接上那样。你要说一大堆全干，你比如说请假证啥的不行，干不了。你比如说你挂窗户帘子了，是不是？你就擦玻璃了，这个东西都有先后的。还有个窗帘杆没到呢，买了个窗帘杆。请啥家政这点活儿？我天！马上就完事儿了。我收拾屋，其实我愿意收拾，愿意擦还多有瘾呢。拜拜，明儿见。拜拜拜拜。收拾了晚上待着干啥呀？锻炼身体呢，还瞎锻炼去。这回去了，夏天我没说你没啥事了，吃完黑饭了，上那小广场，你想锻炼啥，出门就是啊，那太近了。压腿的，扩胸的。你是打篮球的，你是干啥？单杠、双杠。单杠、双杠就抻吧，那你保证你病就好了。有篮球吗？你看今儿回来就篮球场打的呢吗？你买个篮球了回来？咋呀？吃完饭去打篮球。哎呦我的妈呀，咱仨打篮球去？给你锻炼。我有的是东西。打篮球人都小孩跟着锻炼，给人抢啥去？人那小广场里哪有啊？哪有人玩啊？我也没看着有人玩。你能看着吗？今天回来的时候那还有4个小孩呢。礼拜六、礼拜天有。